明道大学在整个寒假期间，也是我们庆假期间，因为今年的春假期间也比较长，那我们特别跟警察还有北斗分局这样同仁，我也请他们来替学校的境外的同学实施有关交通安全、诈骗及网络一些诈骗、酒驾宣导。因为境外生在过年期间因为他们都没有回去，那在这边可能也比较没有一些相关的资源所以今年我们特别委请分局来作为宣导。那之前台湾的大学生也有境外生因为透过网络被诈骗，那也损失了相当的金额。那非常感谢警察这一次能特别用心来准备的有奖征答、简报等等，来替明道的境外生实施整个安全有关事项的宣导。那过程中同学的收获非常大。我们要特别感谢北斗我们新任的杨分局长对学校境外生的关心，也对学校师生的关怀。那在学校有三个区域设置巡逻点，让所属同仁不定时在校园周边做巡逻，以确保师生的安全。我们也期待透过警察分局的用心跟明道大学市长的努力，让境外生在整个休假期间都能确保一个安全的假期。你好，我是刘美华，我是菲菲，我们是印尼人，我是恭喜发在印尼的什么达芬巴鲁吉纳，我是高生，印尼是 success，我祝你恭喜发财，我高生。